Hello，大家好我是 Danny，又到了我们奏盟直播Sigma 4D 直播的时间了。大家是不是都跟我一样很期待这个每一次的直播呢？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呢，就是 Sigma 4D R19版的这个 MoGraph 的一些新增功能。那因为这次 MoGraph 呢，它其实主要是针对这个 R18版的时候出现的这个Voronoi 这个泰森分裂那跟这个 Sound Effect 的部分呢有做了一些更新。那我们这次有做了一些东西那利用就是这个 MoGraph 的这个 Voronoi 泰森分裂跟这个 Sound Effect 来做的一些效果。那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吧。好，没有听到音乐也没有关系。这到时候我们会试出，就是应该都会，各位应该会可以，到时候都可以看到，就是这个有包含音乐的一个版本那我们就直接来介绍一下，OK，我们的这个东西它是怎么样子形成的呢？好，首先其实这个东西呢，就是用我们的这个泰森分裂Voronoi fracture 这个东西就是分割出来的那其实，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呢，有遇到一些问题那所以我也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开启一个新的档案我们来看一下这是利用这个 Voronoi fracture 呢，我们做出来的一个东西。好，这边呢，我们的做法呢，其实就是用圆球去做分裂。好，那其实在这分裂的过程呢，我们之前有介绍过，应该有介绍过这个 Voronoi 的这个东西了嘛那它的分裂方式呢，主要有3种3种的分裂方式。我们这一次所选取的呢，所选择的呢，是使用物件的方式呢去做去做分裂。OK，那所以呢，我有一个模型，一个比较小的圆球，我们先把它打开来看一下。它在哪儿？它在这儿。OK，好，那这个圆球呢，就是我们这个它的形状呢，看起来面数不是很高因为我们就是利用它的这个节点然后来当做这个分裂的依据。OK，实用的做法呢，其实就是我们要把它OK，我先把我的圆球放大。好，那我们原本预设的圆球呢，应该大概是2000公分，好，这样的一个大小。好，我稍微把它的位置稍微调整一下那我们这个Voronoi fracture 的用法就是3种嘛那我这边用的是这个用物件，就是第3种，用物件的方式去做分裂那它就会依照这个物件它的点。线面或者是面那其实在这个属性里面呢都可以看得到点选之后呢在这个creation method 这个地方都可以看到它里面有不同的这个分裂方式那你都可以去做一个选取那我们这边选择的是第2种节点的部分edge centers 那这个就是我们点的这个线段的应该算线段的中心点嘛那我们反正就是分裂出来之后呢，会变成这样子的一个形状那首先遇到的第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其实我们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呢，我们希望它的一个动作的方式呢，是由内而外去做炸裂出来的感觉可是利用这个 Voronoi fracture 这一个东西呢，它在做的时候呢，如果我们加入了影响器，它会怎么样呢？我们先用一个比较简单的 plan，用这个 plan 呢来做这个动作的话呢，你会发现什么样的事情呢？OK， 它会往某一个方向，往某一个方向呢，就是像是现在的Y 轴，它就是整个呢都会往世界的这个 Y 轴的方向去做移动。但我现在希望的呢，就是它利用这个影响器之后呢，它会我们的这个它的每一颗碎块呢都会往外往外的话呢就是变成是不一样的方向那这个在做的时候，其实在 Voronoi fracture 里面我觉得它是还缺少了一些东西啦不过我们当然还是有别的方式可以去
就是让它沿着我们想要的一个方向去做一个这个运动。那这边的话，我们就必须要把这个 Voronoi 的部分把它打散。OK，按右键之后呢，选择这个，好，把它打散，打散成每一个碎块。好，那我们这个 Voronoi 呢，就先把它隐藏起来。那我希望让它往外的话呢，我会发现说，其实现在每一个碎块它的 Y 轴都是往上的哈，往上的这个方向哈，所以呢，在这一个部分呢，我们想要让它往外的话呢，就要去调整每一个物件的坐标轴。好，那要让它的 Y 轴，就是绿色的这个 Y 轴呢，是朝向外面的方向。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就看起来好像有点麻烦哦。我要一个一个做的话呢，应该是会很累哈，会花很多的时间。所以呢，当然这边介绍了一个就是比较快速的一个做法哈。那这边就是我做的一个做法哈，那各位可以参考一下。首先呢，因为这个 Voronoi 这个物件它打散之后呢，它会包含很多的标签。这些标签其实我用不太到，我主要会用到的就是这个 Polygon Selection。好，那这个标签呢，其实在Voronoi 这一个物件本身也有，它在 Selection 里面，你可以单独去叫出，它可能是外面的面啊，或者是这个碎块里面的面啊，或者是它的一些节点等等。这很多的这个参数，它主要是用来可能像是上材质的时候，你想要选面的时候，方便你直接去做一个选取的一个动作。那你把它打散之后，它就会全部都给你。OK， 那我们接下来呢，我这边我只保留这个 Polygon Selection 的部分哈，因为等一下我要做选面，我要选择它的 outside， 就是外面的部分。好，接下来呢，我将所有的物件就是这个碎块的物件去做全部的选取然后还有这个 outside 的这个面呢，我也要把它全部去做一个选取的动作。选完之后呢，我们切换到选面的模式，那这个 outside 的这个面呢，我们必须要点选 Select Polygons。OK， 到这个步骤的时候呢，其实我们这边其实是只有选择外面的面那因为里面的面现在被遮住了，我们看不到，没有关系。好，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去调整它的一个角度，在调整角度的部分呢，我还蛮常会使用到这个 Mesh 里面有一个 Axis Center 它主要就是用来做这个角度的一个调整。好，那如果用预设值的话呢，你可能从外部汇入进来的模型你可以快速的把它的坐标移动到这个物件的位置上。好，因为有的时候可能从外部汇入进来的模型它的坐标轴可能就是所有的物件都会在世界中心点假设通常都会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如果你希望就是将这个坐标轴移动到每一个物件本身的中心点的话，用这一个 Axis Center 其实也非常的方便那这边呢，主要上半部呢，主要是在这个坐标轴的位置那下半部的话呢，它就有这个角度的部分，你可以把它的这个角度就是去做一个调整。OK， 我现在选择到 Y 的部分，我希望它的 Y 轴呢朝向我所这个选取的就是面的方向就是每一个物件它都会就是调整它的坐标轴的角度。OK， 调整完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绿色的，就是它的每一个物件的坐标轴，它的 Y 轴呢都朝外了都朝向外面了我们随便点几个来看一下，是不是都朝向外面了呢？好，那如果都朝向外面的话呢，这样子等一下我们加入了这个 MoGraph 影响器，它是不是就可以往外去做移动了呢？好，当然是是的所以我们现在马上来测试一下。好，如果是我们已经把它就是碎裂成这么多块的话，我们要怎么样使用 MoGraph 的影响器呢？好，这边我们就会使用到这个 Fracture。好，这种 Fracture 呢，去把我所有的东西都把它套用进去。好，那这个群组物件呢，我不想要让它出现，我直接 delete without children。OK，就是只有把那个东西删掉把那个群组物件删掉然后保留就是它的子层级的物件。OK， 那我们现在这个 Fracture 里面呢，就只有我们的这个圆球的碎块了。好，
那接下来我们再加入我们的 plan， 好，我们先加入我们的 plan 好了哈。先加入 plan， 可以看到我们的方块，我们这个圆球呢，好，它的一些碎块呢，现在都已经是朝着我们想要的方向，好，就是外面的方向去做移动咯。好 ，OK， 我去调整它的 Y 轴的数值，好，去移动。OK， 它现在都是往外去做移动了。OK， 那这样子就是已经完成我们的第一个部分，好，就是我们想要利用这个 Voronoi 去做碎块，然后但是呢，我希望它的方向好，就是套用 Mongraph 影响器之后，它的方向呢是朝向外围的哈，是朝向外面的哦。好，那接下来呢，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加入我们的 Sound Effect， 好 ，Sound Effect 的话呢，好。Sound Effect 呢，当然就是我们必须要搭配音乐哈。那各位在使用的时候呢，可以自己去抓你想要使用的音乐。好，那我们在 Fracture 这边，好 Effect， 好，我们刚刚已经有点选 Fracture， 所以直接套用这个 Sound Effect， 它就会直接加入进来。好，加入进来之后呢，我们针对这个 Sound Effect 去做一个调整。好，首先第一步当然是我们需要加入音乐。好。在 R19 版本的部分呢，因为 Sound Effect 有稍微做了一些调整哈，那它调整之后呢，目前就是只能用 Load Sound 的方式去把你的音乐加入进来。好，我点选加入音乐，我有抓了一个音乐进来，好，播放一下，好，开一下，各位应该是可以听得到我的声音哦。大声，我稍微把它的音量缩小一点点。好，那现在呢，我们已经可以看到呢，我们的这个圆球呢，它跟着我们的音乐去做摆动。那其实，在摆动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右方的这一个就是 Sound Effect 里面呢，它有一个框框。这个框框呢，其实就是你可以选择到它的音频的范围。好，那这音频的范围，例如说，我想要这一块，我就可以直接只选取这一块呢去做影响。好，这个部分呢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的不同哦。那再来呢，其实这个 Sound Effect 它多了一些东西哈，我们可以看一下哈。例如说，好像是呢，这个我们可能汇入音频之后呢，第一个要做的就是，我想要调整它的这个音乐，就是摆动的方式哈。那摆动的方式在 Sampling 这边它其实有3种，现在改为3种的方式那最常用的呢，应该会是 Step 吧那至少我比较常用的是这一个Step 的方式呢，它其实就是会让你的 Mongraph 物件每一个呢是分开来的那它会按照就是它的一个顺序，它会自己去排定一个顺序。像我们现在这个圆球呢，它的这个顺序可能是比较不规则一点所以呢看起来呢它的这个震动的我把震动的强度调强一点好了，调到500。OK， 我们可以看到，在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它的震动的频率呢，是比较不规则的。好，那如果说我把它调整成第2个或者是第1个的话呢，它的震动的频率都是比较规律的就是全部的物件它会一起缩放，一起去移动。好，那如果 Step 的话呢，它就是比较不规则的。OK。好，那其实在这一次 R19 的这个 Sound Effect 里面呢，它除了就是我们可以去选择范围音频范围之外，它其实可以做加选的动作，你只要按 Ctrl 再点选它就可以增加选这个音频使用的范围。那这音频使用的范围呢，当然它针对就是你 Mongraph 的物件这个它的分子的部分。会去做一个就是排列就是应该说它会去乱数去做一个排列。排列的方式呢，就是在它的最上面的这个地方它有这种渐进式的排列或者是呢它可能是有这个应该算是区块性的那或者是它是一个合并的排列方式用这个 model 可能看得比较不清楚，我们来换一个比较
直线的哈，这个最简单的一个这个 MoGraph 的一个排列，好，用它来介绍一下这个部分，应该会比较容易，好看得出来哈。好，我在这个档案这边呢，我其实设定了3个范围。好，那设定了3个范围之后呢，我们现在所先选到第一个好了。好，你会发现说，哦，它现在这3个范围呢，其实是1、2、3、1、2、3、1、2、3这样子的一个排列方式。OK， 它可能就是1、2、3，好，这3个范围，好，1、2、3，它是照顺序这样子排列下去的。好，那再来第2个的话呢，它就是会把所有的物件呢，好，把你所有的这个 MoGraph 物件分成3块，好，因为我现在有3个范围嘛，哈，它就会分成3块，好，那第1块啊就是使用第1个，好，第2块就是使用第2个，第3块使用第3个，好，那第3种 blend 的方式的话，它就是会合并。好，这3种呢，它会全部合并在你的这个所有的这个 MoGraph 的物件里面。好，那它会去做一个融合。好，也就是说这个音频里面呢，我只有使用到我所选取的这些范围。好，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好，那再来呢，好，这边呢，好，就是它还有一个 color 的部分，哈 ，color 的部分的话呢，其实就是说，你可以去选择这个 MoGraph 的音响器里面其实都有 color 这个选项，哈。那首先你必须要在这个 Panorama 这个地方Parameter， 哈，不好意思 ，Parameter 这个地方呢，先去开启这个 Color Mode 的部分，好，开启颜色，不好意思。开启颜色模式之后呢，好 ，OK， 它就可以就是套用它的颜色 ，OK。那颜色的部分呢，你可以在最下方的地方，color 的地方去选择，你可以选择 default， 可以选择你的这个你自己想要使用的颜色，或者是你可以制定一个这个渐层的颜色，给它。那在这个颜色的部分呢，它其实是有一个强度就是这个由下到上的这个颜色的分布它其实是在这个 direction 这个地方它可以去设定它的一个排列那如果说使用的是第2种的话呢，它的排列就是从左到右你可以看到我的音频的颜色其实就是由左到右，从红变黄。那如果把它改成这个另外一个第1种的方式的话呢，它就是由下而上，由红变黄这样子的一个模式那它的这个音频越高的时候呢跳动越高的时候呢，它的颜色就会随着改变这是它里面的一些基本的数值所以呢，其实差不多就是主要 R19 这一部分呢，主要就是应用到的东西呢，就是新增功能的部分呢，主要就是这些那搭配这个音乐的话跟你的 model 的话呢，其实就可以做出一些还蛮特别的东西了那还有一个东西还有一个东西必须要稍微介绍一下其实这一次呢在这个 Sound Effect 的部分呢，还新增了一个东西刚刚没有介绍到，就是这个 Channel这个 Channel 呢，其实就是说这个声道的部分那你的音乐如果有左声道、右声道的话呢，它是可以去辨识的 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音乐呢现在我使用的这个音乐呢，其实我有稍微编辑一下让它就是有左右声道的一个差异好，那现在这个是左声道 OK， 左声道的效果我主要是比较是中高音的部分好，那右声道呢，我给它用成是比较偏低音的部分就是保留比较低音的部分可以看到它的一个节拍的感觉是不一样的那可以发现说我现在其实是用的是同样的一个音乐可是呢它会有显示不同的结果你可以单独使用左声道、右声道或者是 boss 就是它整个音乐的部分好，那你就可以去做一些变化了就可以去做一些变化让它的这个效果看起来更丰富好，那我这边呢也有做了一个范例那其实这个是我直接我这边呢搭配了这个
这个叫什么？就是 MoGraph 的这个权重，权重笔刷，权重笔刷呢来做这个影响器的一个使用。那这是可以看到我这边用了2个影响器，那一个呢分别是比较在外圈的，外圈的这个分子，那一个呢是使用在比较内圈的分子。那在点选这个它的一个标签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看得到它的这个影响的范围，黄色的话呢是完全影响，红色的话是完全不影响，但是中间呢有一些橘色的部分那这个使用的方式其实很简单，跟我们之前的这个 MoGraph Selection 的方式其实是一样的你就直接点选你的 MoGraph 物件，然后使用这个笔刷你就可以直接画了就可以直接画。OK， 就可以直接画，然后越画越黄，越黄的话就是代表它的影响范围呢就越高。OK， 好，这是权重的部分。好，那所以这边我们搭配权重呢，我丢了2个 Sound Effect， 一个呢是用左声道，一个是用右声道。那右声道的话呢，就会比较偏向重音的部分，右声道的话呢，就是比较高音的部分。那你可以去做一些变化。那像是中间的话呢，像我这样做完的话呢，就可以感觉得出来，中间呢是比较像是节拍的一个感觉，但是外围的话呢，就会有这个音乐的效果。那中间对，就是可以把它区隔出来，就是做出比较不一样的一个效果。OK， 那以上呢就是今天的这个MoGraph Vonoid 跟这个Sound Effect 的介绍其实主要是 Sound Effect 然后就是讲的比较多那 Vonoid 的部分呢其实我在之前的这个直播或者是这一期的这个电子杂志其实都有做介绍那所以说各位如果对这个 Vonoid 的部分呢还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去找一下我们之前做过的这个直播教学那或者是我们的这个电子杂志都可以来做一个参考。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这边结束那我是 Danny， 我们下次见下个礼拜见拜拜。